哦，你说。那个释迦牟尼佛他已经究竟圆满了，他已经无众生可度了，他为什么要实现度众生呢？那是他的内证境界，因为你还不觉得，你还觉得你是个众生，哇，他的正量境界，所以他活在他的世界很清净无染，没有众生可度啊。但你还是梦，你在梦中吗？那是他的慈悲吗？那当然是吧，难道不算吗？算。你成不成佛跟他有什么关系？他拼命的度你。你在梦中跟他有什么关系？而且对你来说，你也不就是个梦嘛。对诸佛菩萨，一切毕竟空，无众生可度，众生也就是个梦，多做几个梦又怎么样的？但众生在梦境中苦啊，所以佛菩萨觉得你堪忍啊。你在苦梦境中如此苦，他还是想帮你醒来呀、啊。但是你都不想醒来啊。再说了，他要没慈悲心，你醒来不醒来跟他有什么关系？是吧？你继续做梦吧，是吧？继续梦着，是吧？又怎么样呢？那何必呢？大家都累，是吧？你也累，他也累，都不过相看俩可怜，我还是醒过来好一点。是啊，所以佛菩萨慈悲啊，他来叫你啊，他不停的叫你啊，他出世叫你啊，他可以选择不来的，他来叫你啊，就是有缘吗？有缘众生吗？眷属吗？有缘众生，他要叫度众生，在人道他是说报众生恩嘛。他成佛与众生的初缘有关吗？众生是用贪嗔痴慢疑度他的啊，他可是用智慧度众生的，他是对机说法，以智慧来度脱众生，用各种善巧方便，叫做善巧方便，还有随顺众生。众生当年度他可是又切胳膊又割腿的啊，是吧？要眼睛不敢给右眼，要左眼不敢给右眼，众生是以七情欲望度脱他。所以我们也要对佛陀就是感恩啊，佛的法布施啊。那佛陀呢，因为众生的处缘，不管怎么样，没有众生的处缘，没有他对苦的内照啊，当他在苦难之中，他也疼嘛，他难受嘛，他又受的嘛，那他不断的觉照，才有解脱之心嘛，升起了菩提心、出离心啊。所以他有一旦成佛，要上报四重，下济三途苦啊，这是他一定会这样的啊。当然说他是一个如来到达那个程度，甚至妙觉等觉菩萨这些大菩萨到达这个程度，他已经无畏了，无畏了，他觉得这度众生这件事很没什么，就是举手之劳。举手之劳。就觉得，因为他无畏的时候，他觉得无畏嘛，没有什么畏惧，就是障碍有多少障碍他都不怕，他要扫清，他去度脱众生。而且他知道你执着在哪里，就是说他会在你每一个阶段都知道你困在哪个点上，然后他就破你那个点。其实真正修行，他跟这个世界法学东西是不一样的。你学高中课程、大学课程，你有一个课程可以安排啊，你可以先选择好我讲什么，或者讲哪部经的佛学也可以，这样讲也行。但是你不一定能执着在那个地方。但是如果对机施教的话，他就是你卡在哪里，他破你哪里，这个是最快的。这个老师，但一般老师他不是他没神通，他查不到你的气脉，他不知道你卡在哪里，那他就没办法，他就得整体安排课程，就是这样。反正我说好了，我就这样讲，你受益就受益，你受不受益也就不对应嘛。但是禅宗啊，中国的禅宗啊，很多修正实修的老师带的，他不是那样带。你看禅宗都是你过来了，卡哪破哪。这样才能在实际实证上成有的收获，但是卡哪破哪你也得听啊，有的人不听啊，你说的他不听的，那你不听就不听呗，反正老师会说，你不听那就自己成不了的。是，那他已经那个就是他已经成佛的时候，但他为什么不选择回皇宫继续当他的国王，或者是继承他的王位，以那种方式度化的众生不是更多吗？然后他要选择就是建立僧团，以这种方式。他充分思考过你这个问题以后，觉得你目前的方式更好，哎，能够把弟子们带出来啊，因为他的弟子跟他有缘的弟子太穷太贫穷了，他的弟子太低级了。有时候当年印度古印度他有很多，因为三六九等分得太细了，那些如果他当了国王，你以为那些妓女啊，那些扫地的气头的那些能见到他吗？是吧？
是吧？他高高在上，连他连个影子也接不到，是吧？他托钵谁接不到？只要你在大街上走，你就能看见佛，因为他托钵每天是转着和合俩来转悠。他要住在皇宫里呢，告诉我，你是说下个命令，普天下全部学佛，是不是？你以为普天下全学佛就能成佛，是吧？当年你看达摩祖师来传法的，传佛心法的时候，面壁九年得了一个二祖啊，那个时候寺院有多少，是吧？也是在等待机缘。不是啊，那佛法大盛啊，那个时候佛法多兴盛啊，多兴旺。那为什么达摩祖师还要面壁九年在那儿不传法呢？还要等机会传法呢？那出去讲嘛，是吧？那一收一大把弟子，是吧？就是根气不熟啊，就像秋收一样，麦子没收到秋天，你能收割吗？不能。啊，不能是吧？青黄不结的时候就继续长呗。你还不到收割的时候啊，你接受不了心法的，所以达摩祖师最后被毒死的。那么多学佛的，最后被谁毒死的？被学佛的人毒死的，是吧？为什么妒忌，知道吧？你以为妒忌不会下毒啊？因为妒忌忍无可忍了，你怎么能在这传这种东西呢？你传了，我们还有弟子吗？是吧？你是西天祖师啊，佛法大圣啊，大乘走大乘道的弟子，竟然把达摩毒死了，下毒啊！而且明明知道他是西天二十八祖，又不是不知道，传佛心法的，带着佛的衣钵来的，而且都是释迦牟尼佛同门弟子，竟然把他毒死，下毒六次啊，一次一次毒他，一次毒不是继续下，不置他于死地，绝不罢休，一直到六祖还有人追杀呢，拿了个衣钵，后边追的一大堆，拿着刀追。你说佛法学佛的到底为了个啥？如果短正心念啊，好的，我不会干这种事。你不会干这种事呢？那还没到时候呢，谁知道呢？那老师，就是那个五祖给六祖传法的时候，那他因为五祖是出家人嘛，但是六祖那时候当时还没有出家，那你这样的是如法吗？还是在佛第一义地里边，无人无我无众生相无寿者相金刚经，还有出家在家这回事吗？是我有找，是吧？第一义地里边没有，在教里边有，在教派里边，哎，有出家在家教法，在佛的第一义地心法里边，连人都不存在，六道众生都，我相、人相、众生相全部撇弃了，怎么可以有出家在家？男相、北相、女相呢？还是无法不如法了。那有人读追着达摩，追着六祖追杀，如法不如法，读了达摩六次，如法不如法。才谈在家人度出家人度在家人如法不如法这回事，是吧？那么多二祖是被杀了斩了头的，如法不如法，你从来没思考过这种问题。二祖被杀如法不如法，达摩被毒如法不如法，六祖被追杀如法不如法，为什么去考虑传法如法不如法？这就是如此重要的案例案件都不提出来，在佛教史上竟然只说披了袈裟跟不披袈裟的人如法不如法，这种鸡毛蒜皮的事，在佛的地已经是二十一世纪网络时代了，第一地都在开讲了，知道吧？小乘大乘密宗全部公开，连戒律都公开了。以前白衣不能越界，是吧？是因为为什么白衣不能越界？不是那个戒多神秘啊，是不是？有些大乘菩萨不持戒，知道吧？因为要善巧方便度众生，不能完全按照戒律里边的条例来，怕众生否定他、诽谤他，这样的众生就会觉得他本来是登地菩萨，他没有按菩萨戒那样做，因为这个众生需要他以某种善巧方便救度的时候，他会舍弃戒律去救度他的，那众生就会诽谤他嘛，因为众生说，哎，菩萨戒第几十条，你跟你这个做法是不一样，这样，因为他已经登地了，知道吧？那你诽谤他，你不是受恶报吗？是吧？有诽谤罪嘛？所以慈悲啊，怕你受罪啊，怕你诽谤，就是说诽谤登地菩萨，所以不能不让你看戒律嘛。你不知道那几十条，你就不会诽谤他嘛。尤其是当年印度和佛教从印度传入中国，中国有本土道教嘛，到时后期，
那中国的宗教，中国对佛教一个外来文化嘛，毕竟是他要在一个这样一个是国家就儒家文化啊道教这兴盛的地方又落脚，他也不是那么容易的，是吧？所以很多你看，很多当年来印度来中国传法的这些大菩萨，你知道他们会看病啊算卦啊，因为他要有点就是说，因为中国的就像他有点就是老百姓接受他嘛，他会看看病啊，有点神通啊，其实神通在菩萨大乘界里是不允许的嘛，这都是破戒的哦。但是一开始立不住足嘛，那怎么办呢？莲花生大师传入密教传到西藏的时候，形成藏传佛教前，那本土的蹦波教啊，那每那你死我活的打仗啊，那全部你要是打不过就把你全灭，根本就不允许你立足的。莲花生大师全部是有神通法力降服的，那都是破戒的哦。密宗当然不破，密教里边是可以用神通的，但大乘汉传写都是不可以的。你说神通说境界，你就容易招感魔境啊，容易招感魔境，不是说他就是个魔啊，没有这样子说啊。你会神通会神通会法力，你就是个魔啊，是吧？所有的诸佛菩萨都有啊，魔都有的诸佛菩萨怎么可能没有啊？最主要是他容易招感魔境，一定要搞清楚这些，是吧？